大家好，我是老李。这昨天回来了，然后呢，昨天晚上睡了一晚上，这个精神头还没有养过来。这个眼睛今天早上起来之后，我看是肿的，你看是不是肿的？这个眼睛没有。昨天就是上午回来的，然后呢，昨天晚上招待客人，妈呀，就是从外面回来之后旅游我这个腰疼的就不行了，因为每天走1-2万步路。这个腰坚持不住了，都是酸的，每天都是酸的，知道吧，朋友们？本身我这个腰就不好，走路走时间多了，累了它更难受，更不舒服。所以说，昨天晚上孩子他干妈来老辛做的饭，老辛该说不说的，挺有眼力劲儿的，主动当起了厨师我呢打下手，也不能不干呀，你让人家看一看，他不太好看呀。你说一个大老爷们儿跑厨房做饭，一个娘们儿陪客人不太好看，所以说我也就是没闲着搭把手。孩子他干妈一直夸我们家老辛，你看看人家她老公，人家会做饭，你也跟着学一学。但是人家孩子他干爸能挣1个月1W多，是不是？所以说人和人的生活不一样，对不对？炒了8个菜一个汤，吃的挺好的，基本上没剩。这说明啥事儿？这说明老辛做的饭好吃，是不是？如果说你炒了8个菜一个汤全剩了，说明你做的饭不好吃，人家不爱吃，对不对？基本上都吃完了基本上。孩子他干妈烧了1箱那个吃的，1箱牛奶，然后呢让我把那个吃的就是给他了，你不能全留下呀，是不是？这个感情是长长久久的。哎，我感觉我这个耳鸣加重了。这个感情就是怎么说呢？你不能说人家给你啥你全都留下，不太合适。和朋友们说一下这次出去旅游3天的感受感想刚开始没出去的时候很期待出去，羡慕外面的世界，是不是？也没有坐过火车，也没有坐过高铁。我们老辛说出去体验一把吧，坐一坐。毕竟到了这个岁数了，40多岁了，一次火车我都没有坐过，一次高铁也没有坐过这不是到了时间我们就出发了，期待着那个心情就是坐那个高铁往那走的时候那个心是腾腾的跳的。第一次坐高铁，然后呢心里那种感觉是不一样的。虽然说和老辛分开坐，没坐在一起，但是呢就是那个心腾腾的跳到了之后一看到那个高级的酒店，那个酒店很高级，然后呢很豪华哎呀，就感觉瞬间就感觉开阔眼界了，还不说了，享受了一下。朋友们都知道我是第一次住宾馆晚上睡的还可以吧，将就着。怎么说呢？毕竟是2张床4口人，就那么将就着。有的朋友说你怎么不多开一个房间呀？哎呀，出门在外哪都花钱，能省则省，能将就着就将就着吧，是不是？这不是第2天就准备出去走动了看景了。第2天就是到了晚上之后，我就心里不是特别的舒服了，因为走的路太多了，而且呢，一到景区有卖好吃的，不是孩子就要这个就要那个，所以说就是一天花好几百，我这心里就觉得哎呀，你看看出门在外你坐车来回花了好几千，还要吃的喝的哎呀，真是哪都花又加上累。然后呢，第2天接着走，接着逛，就是这样反复。这几天就是这么反复，看景、走、吃、喝，就这样。所以说很累，心情很糟糕，有点崩溃了。因为我一年到头在家里都没走这么多路，可以这么说。出去走的太多了，又加上腰痛，浑身不舒服，就感觉时间快一点过吧，快一点，我要回家。就是杭州那个温度也巧了，去到下雨那个温度更低，就和我们这儿差不多，但是比我们这儿暖和一丁点儿，也挺冷的。幸亏我穿着羽绒服，老辛穿的那个冲锋衣也挺厚的如果说穿的再薄一点那不行真的不行。我就是穿着羽绒服走路，走了那么多路都没有出汗，可想而知那里的温度也是挺低的，是不是？
回来之后哈，昨天晚上我躺床上也是一宿没睡，反正是那个心也是哈七上八下的。昨天上午回来，下午招待客人，你说是不是也又是忙碌的一天？所以说没睡着就醒了哈。哎呀，出去也挺好的，回来家就这么又另一种想法了。哎，出去也挺好的，见见世面，最起码哈，房卡咱也知道了，哎，一插门就开了。刚开始不懂，朋友们说不，老李是，明明懂装不懂，哎，为了赚流量，不是那样的，真是不懂，真是。你看，就是那么一个小卡片似的哈，就能把房间开开。我也是第一次见，第一次。有好多地方不知道，你看看哈，水壶，朋友们说了，以后出门尽量用自己的水壶哈，这也懂了。你出去一次就有经验了，下次是不是？你一次不出去，你说哪有那么多的经验？啊，寻思哈，出门也挺好的，见识见识。最起码你在家里啥都不知道，坐井观天，人家问你啥你都不懂。最起码现在哈，咱不是说哎呀明明白白的了，懂了很多了，最起码比刚开始的时候强多了，有进步了，是不是？我这不是昨天晚上又和老辛说哈，我说今年看看再去别的地方旅游吧哈，啊，把我们家老辛吓了一跳，啊，吓得手心都出汗了。因为这次出门我加上买衣服哈，花了7000多块钱，加上买衣服，他们2个人的衣服就1000多块钱，啊，加上买衣服，如果说减去买衣服就没有花那么多了。如果说这次那个不出去旅游，我也不可能买衣服，是不是？出去旅游才买的衣服，毕竟哈，你出去一趟不能穿的太离谱，是不是？对不对？冰箱吃空了，啥都没有了。然后呢，我现在去菜市场买菜，买的东西比较多，所以说我怕记不着，我就记了本子上了。你看这一些，老长了，是不是？出门哈，一出门就忘了，所以说我就特意就是找了一个那个纸记着，烧着，省着买落下了。哎，我们家老辛吓了一跳，说啊，老李啊，你出去你看看那个抱怨那个说，你还要出去，你还要啊？哎呀，你再出去，今年再出去还要花好几千，好几千块钱不是？哎呀，吓的。南方哈怎么说呢？如果说出太阳的话，比我们这儿暖和；如果说阴天下雨哈，赶上天气不好哈，和我们这儿差不多，可以这么说。好了，话不多说了，叔出发啊！这次旅游呢，就是怎么说呢？累是累，但是回来觉着哈，收获不少，的确收获不少。如果我不出门，我知道南浔在哪里，古镇在哪里，什么样是什么样啊？是什么样的景色呀？是不是风景啊？对不对？都不知道。有时候你看电视哈，不如哈亲自去体验一把，真的。少点这个现金哈。160块钱，因为这次买的东西比较多，但是呢，就是那个肉食不买，光买一些菜啥的，我估摸着花不了多少。如果说买硬货的话，哈，花的就比较多了，是不是？160，把这个纸烧着，记了老多了，记得你看看，老长了。哎呀，出门哈，真是冷啊！就是我们日照哈，这个气温哈，朋友们，过完年之后更冷了。年前的时候哈没那么冷，过完年之后哈这个温度哈降了不少，真的。在我婆婆家那时候哈不是特别的冷，但是回来旅游回来之后，哎呀就是感觉就是挺冷的。我今天穿了一件这个黑毛衣哈，黑毛衣，高领的，因为呢颈椎不行，所以说穿高领的，还是穿黑衣服显瘦呀。该说不说，你看看，是不是？确实显瘦哈，我出去我还没和朋友们说，我出去胖了4斤。你说哈，一天到晚光走路，吃不好，睡不好，我就奇了怪了。你说他为什么还胖了4斤呢？我在那儿哈，我觉着我绝对会瘦。回来家哈，就是特别的盼望回来家之后赶紧上称，第一时间上称，称一称哈，是不是瘦了不少？结果呢，大失所望啊！没想到没瘦，反而胖了4斤呀！你说怎么搞的？在我婆婆家还没胖了那么多呀，在我婆婆家我胖了3斤，就是说旅游回来之后又胖了4斤，就是说过了一个年哈，
到现在为止胖了7斤了。朋友们有没有发现？胖了7斤了，我都不相信我自己，真的。你说哈，每天走1、2万步，而且呢吃的没吃多少，就是早餐比较好，比较丰盛哈，我就吃的比较多。中餐和晚餐哈，我吃的比较少哈，真的吃的比较少。没想到啊，我寻思哈肯定会瘦啊，肯定会瘦。结果呢，回来一上秤之后傻了眼了，哎呀，我的妈，还胖了4斤。话不多说了，赶紧出。这个车里很冷啊，我的妈呀！外面那个冷，这个车里更冷。幸亏今天出太阳了。这过完年之后，你说多久？你说还这么冷？你说后劲儿都用在这个后面了。好了哈，这马上就要出发了。拿着这个手套还有口罩，哎呀，真是冷。下车了啊，朋友们。我们家离这个菜市场很近，也就是几里路。开这个车怎么说呢？就是冬天开一开，如果说夏天的话就没必要开了，骑电动车就行了，是不是？是，来2两。这个不是很辣，是不是？啊，好。炒菜啥的都可以哈。来点白芝麻3元，买多了它光容易回潮啊，所以说少弄点。哦，放一起。来点这个丸子，装点散的哈。哎呀，买了不少啊！你看这些，戴了2个帽子还是这么冷，都冻透了啊！买了不少菜，种类不少啊，种类可以。买了种类不少，买了好几整。这个塔菜多少钱斤？7元啊！和西兰花是多少钱？6元是不是？敲几个，哎，对，就那么大的就行，太大的也不行，太大。多少钱1斤土豆？3块。4元呀！人都卖5、6块了。现在这个年过完了，这个菜还这么贵哈？咱这挣钱，咱这少花的3块多了。哎，对，把那个泥土给弄一弄。有4个。啊，4个就行。多了它容易发芽呀，吃不了。这肯定就不发芽，那边那个要放我的，这个发芽，这个不发芽。有2块我的。光这些菜就35块钱的，65哈。好，朋友们回来了哈，花了70块钱。哎呀，冻死了，又冻，然后又累。我们家是3楼，相当于4楼，拎着东西爬4楼，朋友们想一想累不累？气喘吁吁啊，主要是没有电梯，有电梯的话哈就没这么累了。过完年之后这么久了哈，这个菜还是这么贵。那什么嘞？那个菜花，那个绿菜花，就是西兰花，6元1斤，还有那个台菜，让朋友们看一下台菜哈，台菜是7块钱1斤，就这样的台菜。我买的这些菜总共花了35块钱，哦，又买了2块钱的姜，总共是37。这个小米椒，朋友们猜一下多少钱？朋友们，20块钱一斤呀，20啊。这个小米椒真贵呀，你拌个凉菜啥的哈，你放点哈，它确实有那么点味儿。哎呀，就是太辣了。买了点这个芝麻，还有干辣椒啥的，这就8块钱。还有那个葱花，这不是金针菇啥的，照着那个纸买的，一样也没有少买。哦，那忘了正事，还在这吹呀，一样没少买呀。鸡爪忘买了，这光买菜了。还有一种那个硬货呀，鸡爪呀，我寻思给孩子卤鸡爪，就是把那个鸡蛋、鸡爪放在一起卤。那个水煮鸡蛋不是不爱吃吗？我寻思卤一卤试试，朋友们早就教我了，然后呢一直没时间弄。我寻思今天就是哈，你光煮鸡蛋就是那个卤鸡蛋太单调了，我寻思买点鸡爪放进去一起卤着吃。这样式弄，黄瓜3根，油菜、姜买了2块钱的，茼蒿、土豆是4块钱1斤，土豆
把这些东西收拾哈。你说这个脑子，你说那个纸勺呢还忘了一样，我还寻思全买了，你说。那就鸡爪没买哦，还有八爪鱼，八爪鱼和鸡爪呀，2种硬货没买呀。我这光寻思买菜了，因为菜买的比较多。你说这个事儿呢？好了吧，把它收拾啊，放冰箱里。那你看看冰箱里呢，一个茄子，一根黄瓜，然后呢还有那个白菜，没啥菜。这个冰箱里一没菜了哈，就没有安全感。冰箱大了，你说空着的话哈，一点安全感都没有。你把它续上全填满了哈，它一会儿半会儿就不用出去买了，不是？是不是？好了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，把它收拾收拾，又要准备做中午饭了。这不一天到晚就这么忙活，就是这样忙忙碌碌的。说实在的哈，人忙一点好啊，比闲着好。闲的光容易胡思乱想，哎，想想这个，想想那个，是不是？就到这里吧。这次旅游最大的收获就是胖了4斤，拜拜。